这石头居然是热的！哎，别动！探险第一要素，神机勿动，神明勿取，不知道啊？瞎碰什么玩意儿？瞎碰，白痴！死胖子，你说什么？你干嘛？你干嘛？老四，文才，都听清楚了啊！听见我兄弟说什么了吗？任一飞，这里怎么这么冷啊？哎，任一飞，我怎么感觉我们被你坑了？你确定就能到雪域？你不是冒险王吗？我9代单传，我这个媳妇儿还没找着呢，你必须得保护我啊！我妈还盼着我给她生个大胖小子。任一飞。不就是一只死了的乌鸦吗？有什么好奇怪的？不懂不说话行吗？啊，这不是乌鸦，这种鸟几千年前就灭绝了。你们不觉得奇怪吗？这里的环境根本不适合动物生存，它们是怎么活下来的？有点意思。洞内独特的石榴质会使这种尸骨钙化，但是它死了好像没多久。生物学上来说，是有可能出现这种情况的，因为这种洞湿性的气候。不能再往前走了，继续走。你不救小琴了吗？刚才不是挺拽的吗？怎么一会儿就怂了呢？哼，光头，跟你年轻的时候还挺像，是吧？光头，怎么一眨眼就不见了？光头，听见回复。没用的，这里第4干扰太厉害了。老四，跟我走。是。光头，干嘛呢你？别装神弄鬼啊！我去！刚刚那些尸体后的漏洞，不会。
声音寻找目标。刘三被掉下来了。安静。靓仔，起床赚钱啦！靓仔，起床赚钱啦！起来了，起来了！